我是宣武区的，白纸坊街道，我叫王学琴。2004年因为办低保仪式呢，跟居委会发生了冲突。当时我呢没有人告我告知书，然后任何就是手续都不告诉我怎么去做。然后呢，管低保的张秀芬主任呢，告诉我说你那个办的条件然后不够。我说你告诉我都什么条件不够，有没有告知书？他告诉我没有，我就口头告知你。然后他说一次，我就给他准备一次材料，一下拖了我4、5个月，材料也没告诉全我。最后我说我不办这个低保了，我说你们这么一而再再而三这么欺骗我。我说谁给你的权利？我说咱们上办事处去评评理。我低保之事，我说咱不谈了。最后有那个派出所的高果月，有那个咱们的就是居委会的党的书记，还有张淑芬，还有王主任，还有社保所的李辉都在场。他们就眼睁睁地看着我把酒精倒在身上，然后让我点了火。点完火以后呢，他们就全出去外面去站着去了。我在火海里挣扎了4、5分钟，然后呢，高果月告诉把火扑灭了，怕出人命。最后他把火扑灭了以后呢，就把我扔到医院，没人管了，全走了。把我爱人叫来，我爱人任何情况都不知道，也不了解。他们呢，等着咱们那个就是媒体到达现场以后，去找社保所，去找居委会，找办事处，他们都关门都走了，没有任何人去救助我这一块儿。医生找了解情况，也没有人去什么，没人就通知医生的现场情况。我现在已经也是4、5年的时间，还在治愈当中，所以我现在呢，我不知道我去上哪儿去讨一个公道。现在政府就说，只要给我解决了困难，给我解决了这个问题，政府呢就是承认了错误。所以这种谬论呢，始终就不给我解决，我的问题也达不到实质的公道，也没地儿去讨一个公道。现在我就想呼吁呢，咱们就说好心人也好是怎么样，应该给我指一条明路，我应该怎么去做这块儿。那么后来我就说了。我就跟他办事处说，我说你看，我说咱们低保不给办，反复刁难，我说这咱们先放一边。我说他反过来还打电话叫人上居委会来打他。我说如果当时我爱人要是打电话叫我去，我说那咱们政府机关办事机关啊成什么呢？不成流氓斗殴场所了吗？是不是啊？我说你这就是典型的流氓行为，你就是不作为行为，是吧？我说你还用说什么吗？他是什么呀？反过来今天欺骗你，明天欺骗你，故意拖延，等到他出了事儿以后，他为了逃脱他的罪责，赶紧拿出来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他调查出来说我在哪儿上班了，拿出我这证明来了，那么说就以他为借口，为推脱责任的借口，说你不符合低保。那么我想问，如果说我不符合低保，你当初为什么不给我指出来？是不是我交申请的时候你就应该做这些工作呀？他不去做，反而出了事儿以后他拿出来了，为了推脱责任。他拿出这些东西来了，那么说我是不是不符合低保条件？我每月还得租房600块钱，而且我还有2个上高中的孩子，当时生活是相当困难。我们从2001年我下的岗，我下岗以后始终就靠什么呀？就变卖家里点东西，值钱的东西来维持生活。因为说心里话，我也是党员，是吧？我也不想给政府给党增添过多的麻烦和负担。我就自己解决了。但是您说04年在这种情况下，我拆迁我还得租房，我确实没有办法了，我才伸出手来向政府求助。那么说，不但我得不到政府的求助，反而不但我得不到政府的救助，反而还是由于他们的这些不作为和渎职行为，使我你说闹成一个重残。所以说在这点我特别不能理解。是不是？我总是想，我对政府老是抱着一种什么那种崇高的希望。我想，政府党和政府是人民的党，是人民的政府，应该是群于为人民服务的，是不是？可是到现在，目前为止，我这个问题啊根本就得不到彻底解决。那么说，我就想问了，你政府的宗旨，对吧？为人民服务，你体现在哪里？你对人民负责这个工作原则，你又体现在哪里？是不是？您说，就由于他这事儿，我把我这个未回迁的，我这个丈母娘
老张刚才出钱买这个三居室，未婚妻的三居室我给卖了，对吧？我就为了救他的命，为了他后期的救助，弄得我现在是无家可归。所以说，我现在就这件事儿，我特别心里想不开，而且我觉得特别的气愤。区政府跟市政府那个避重就轻。我这事情吧是04年，已经就是5年多，我在这5年当中吧，也是痛苦的煎熬着，希望政府呢能给我一个公道，因为我现在呢已经无家可归了，因为这件事造成无家可归。然后呢，我现在的生活呢需要医药费，然后呢，我呢希望政府呢给我一个公道。我多次找到办事处，办事处没有给我解决任何问题，只是说生活咱慢慢来，细水长流。你有什么困难，然后跟我们说。多次让我写诉求，也没有任何答复。他就说你这事情慢慢来。我说我不知道我要等到哪一天，我这问题才能得到真正的解决。在造成了无家可归以后呢，我们就去找办事处交涉这个问题。办事处呢说我给你解决这个廉租房，但是呢现在廉租房迟迟根本就没有，它只是以什么形式啊？我给你租房，货币补偿，哎，我给你租房，货币补偿，你说多少房钱我给你出。那么后来我就问他了，我说你给我出也好，你给我这个实物配租也好，这个廉租房毕竟是政策性住房，那么政策性住房，那它就是不可能你是永久居住，那你不符合政策怎么办？是不是你就得给人腾退？那么我要去住哪儿？我是不是无家可归？他说啊，不可能，政策这廉租房给了，哪有几个给轰出去的？我说您别那么说，廉租房本身就是政策性住房，咱们按政策办事，按政策说话，是吧？我说再一个，我说您说廉租房不能迁入户口，我说我前几天到分局去，我说我要求把户口迁过来，分局不给我迁，为什么？说你这拆迁了，你没有一个固定住所，说我们不能给你迁入户口。那我说我这个现在我爱人王一琴这个户口现在还是没地儿搁，原住地已经拆迁了，还这么飘着呢。您说一旦就需要政策性调整的时候，你他这个户口放在哪儿，这都是个问题。所以我们说就是说要求政府呢，你根据实际情况，你应该如何给他解决，是不是？其实咱们的要求并不过分，是一个最基本的要求。咱们并不是说我找你政府无理取闹，说你得给我几百万，是不是？那种东西咱们说实话就不太现实。咱始终说跟那个摊位太那个。对呀，诉求我们说，我爱人是吧？要求自食其力，本身中枪了，要求他给解决一个摊位，什么伤停啊、报停之类的。可是到现在迟迟他不给你解决，他告诉这个我们解决不了，你自己想办法。是不是？所以说现在这些问题，好多问题你自食其力也不行。说你要求解决我的这个住房问题，我也给不了你，我只能按这个给你。所以好多事儿弄得我们现在是确实是非常的痛苦。所以说也是，可以说是向这个社会各界吧呼吁一下，请大家都来评评理，是吧？看这个问题能够怎么样能够得到一个完美的解决。